Le thème, c'est déjà 25 ans après le massacre de Place Tiananmen. Mais on est toujours souvenu. On est toujours soutien. 24 ans de massacre Tiananmen 4 juin 89 est déjà passé. Les crimes n'ont jamais encore jugé, jamais encore condamnation. Les victimes et leurs familles n'ont pas encore indemnisé. La justice n'a pas encore rendu. Les autorités du Parti communiste continuent de faire sourde oreille aux demandes des défenseurs des droits de l'homme en Chine et à l'étranger qui réclament des enquêtes approfondies et indépendantes sur le massacre. 我们终有改变的时候，我们终有让中国共产党颤抖的时候，我们终有让他们知道中国是我们的中国，不是哪个家、哪个党、哪个私人财团的中国。中国是我们自己的家园，不是哪个红二代、富二代是由他们来残暴的剥夺我们的自由和权利的国家。中国是属于我们的，是属于所有活在中国的土地上的千千万万的各族的老百姓们。我的话讲完了，我现在请。接下来，我们有请中国人权卫士任婉丁先生为我们讲话。法国的朋友们，藏族、蒙族的朋友们，同胞们，大家下午好！一年一度的6四纪念日已经再次来临了，我们在巴黎隆重的纪念这个伟大而悲壮的日子。发起学潮引发的是全民民主运动，是一次全民觉醒的民主抗暴革命。所以我觉得呢，共产党，我们不是说反对每个共产党的党员，但是我们反对这种共产主义制度，它是个邪恶制度。不要老是说胡锦涛一上台就是胡文新政啊，或者习近平一上来又是抱什么希望，狼群里找不见不吃羊的狼。这个制度是邪恶的，它是没有人性的，它是一种尊贵式的邪恶的黑社会式的性质。I'ma make you shine bright like you know me. From your girlfriend, give me your girlfriend. Give you my girlfriend, take it like a girlfriend. Make your dance to spin on the curve. Always going crazy on the surf like a whirlwind. 我想今天呢，可能我们在这一条上如果是继承89的话，在这一条上可能要加上对赵子阳先生的一些充分的肯定啊，一些纪念，一些肯定啊。那么第2条呢，就提到了说这个要对这个反自由化。那藏族、维吾尔族、其他少数民族等更没有自由和人权、民主，因此。北京政府是所有人民、所有民族的共同的大敌人。我们希望这个决定退会立即。Maintenant, la musicienne va vous montrer, présenter quelques morceaux traditionnels chinoises.
流亡学生杨建立创立了中国公民力量，团结海内外的同志卓有成效地奔赴在国际舞台。他说：“中国的未来，中国的希望在于呼唤公民精神，在于公民力量的发展。作为公民，我们深深地爱着自己的祖国，都有着对这个国家不可推卸的责任。”湖南学生唐百乔致力于重振民族魂。他说：“我从来没有放弃过对民主和自由的追求，经历了各种难以想象的艰辛和挫折。我从来没有退缩，我为自己感到自豪，我也为你们感到骄傲。我们是这个世界上最有理想和情操的一群人，历史将记载我们的感人事迹和艰辛付出。我是你们每一个人为我们民主大家庭的一员。”谢谢。配乐诗朗诵：89如诗，64当歌。当我向你敞开心扉的那一刻，热泪在涌流。不要附庸风雅，不要奢望祈求，不要玩弄辞藻，不要喋喋不休。回首，是瞬间，是永恒。来不及感慨，来不及拒绝，来不及喜悦，来不及回味。没有权利感慨，没有权利拒绝，没有权利喜悦，没有权利回味。我们匆忙而去，仓皇迟来，我们疲惫不堪，迂回退让。不要以为没有河川就没有瀚海，不要以为没有巨石就没有群山。太阳虽然孤独，宇宙却胸怀博大。我们刻画着眼前的美景，在昆仑山边鸟瞰，我们鼻走龙蛇，热血鼎沸；我们联名上书，借题发挥；我们广交天下，豪情快慰；我们安贫乐道，精气充沛。再多苦累，自己去扛；再多忧伤，自己去背。我们忠诚信仰，坚守誓言；我们痛哭幽怨，壮怀激烈。堡垒一层内部攻破，背义主力有如蚁穴之溃。我们发出终极的追问：哪里是圣洁的家园？波澜不兴，胜于长久；纵横四海，风情壮阔。在抗争的热土上历尽劫波，我们尊严依在。并非有太多的历史雷同，并非总是梦中的期待。越过苍茫的山水，向世界唱一曲澎湃的歌。没有渔舟唱完，没有大漠孤烟。不是君子，不是圣贤，是崎岖的梦想，是巍峨的信念，是变革的帷幕，是改良的遗恨。没有风和日丽，没有春潮涌动，不是宫廷秘闻，不是激情过后，是保守的狰狞，是委屈的幻灭，是压抑的狂吼，是坚定的追逐。没有灯红酒绿，没有闭月羞花，不是流氓，不是街舞，是纯净的智慧，是团队的交响，是史前的丰碑，是恢宏的画卷。没有佳肴美酒，没有豪车华厦，不是权贵，不是美色，是高贵的职责，是神圣的义务，是文明的印记，是壮伟的风光，是无尽的叹息，是一本畅销的书。公民是进步的先锋，公民是幸福的源泉，公民是时代的主角。啊！
树寻觅昨日的奔游，哪里望穿铁窗的秋水？善败者必胜之，离恨别仇，戎装披挂，踏上不归的路。父老是我们的母娘，复读是我们的梦乡。胜利曾经与我们隔水相望，没有小桥流溪，没有斜阳西照，不是豺狼，不是秀女，是伟人的风云，是军国的友好，是无奈的革命，是惨烈的哀嚎。没有挥斥方遒，没有书生意气。不是学生有错，不是言论自由，是铁血的护卫，是抗暴的壮歌，是民族的国殇，是光明的震撼。没有礼义廉耻，没有宏朝鼎盛，不是天子脚下，不是光背四表，是正义在朝代，是亡民讨大位，是母亲在伤悲，是苦涩的东方。没有慨然倒下，没有将泪抛洒。不是英雄没落，不是豪杰悲歌，是精良的图腾，是辉煌的遗存，是最高的诠释，是盛不下的辛酸。慷慨与奉献完生，力量与悲愤同在。莫要说我们江河行地，不足为患。莫要说我们浩瀚配天，试验已去。萌芽中的苗最壮，襁褓里的娃儿最犟。壮士豪迈不自由，饮史路。人们津津乐道正文，孜孜以求昭雪，那不过是航程里飞驰的驿站，过往的桥梁。倾听蔚蓝色的吹拂吧，仰望瑰丽的天宇吧，跪拜空灵的雪山吧。那是5年3季的海豚，驱赶着灼热的太阳。中国自由独立的晨曦。荣耀是荣耀者的身份证，罪恶是罪恶者的墓志铭。自由之歌四海飘，民主之光在闪耀。